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白玉兰奖揭晓，赵丽颖3度落选，热门电影《狂飙》未获提名引争议。白玉兰奖年度盛事再次揭晓。尽管以往白玉兰奖中的废话已经被观众们批评的不想再看了，但每年的白玉兰奖仍然如期而至。你还记得去年白玉兰奖中备受瞩目的赵丽颖和颁奖嘉宾的张颂文吗？一旦这则消息发布，白玉兰奖的名字便迅速登上热搜榜，甚至在前10名中有5至6个是关于白玉兰奖的内容。不可否认，白玉兰奖的创办者非常懂得推广、关注度和宣传。由于最佳女主角提名中包含了赵丽颖的名字，因此粉丝们早早就坐在屏幕前等待着赵丽颖的获奖。然而遗憾的是，赵丽颖连续3次落选。而令人惊讶的是，备受瞩目的2023年热门电影《狂飙》竟然未能获得提名，也没有引起任何轰动，令观众的期待化为泡影。白玉兰奖的组织者竟然邀请了张颂文作为颁奖嘉宾，尽管他没有获奖，但当他进行自我介绍时，现场掌声响起，热烈而激动。今年的白玉兰奖候选名单公布后，引发了一场轩然大波，尤其是追风者中的王一博和王阳。接下来让我们一同探究是什么导致了观众们极度不满，并纷纷吐槽。观众们都清楚，白玉兰奖是在上海举办的，而且入围名单都是以沪为主的。46岁的王阳并非上海本地户口，但他却是上海戏剧学院的毕业生。当他被提名白玉兰奖时，引发了人们对白玉兰奖评选过程中可能存在的不公和黑幕的质疑。追风者最佳男主角争议不断，王一博的支持者们都丧失了理智，纷纷涌向王阳的微博，发表诅咒和侮辱。不可否认，王一博的支持者们这次的行为，彻底将王一博置于道德、人性的巅峰，悄悄地将压力加在了王一博的肩上，同时也玷污了他的声誉。在追风者中，观众们对王阳和王一博的表演和演技都有自己的评判标准。在追风者中，沈图南愤怒地询问沈进珍是否是共产党时，他那双通红的眼睛和颤抖的声音，生动地将沈图南的形象栩栩如生地展现出来。王阳在这一场戏中的表演，立刻让观众们感受到他眼中透露出对妹妹的关切和担忧。王阳在《追风者》里的表演不仅仅是这一部分引人注目，几乎每一段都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特别是沈图南抵达上海的第1天，他的车辆就被人故意安装了爆炸装置。当车辆发生爆炸时，可以清楚地看到王阳的表情呆滞，眼睛几乎睁不开，耳朵里还回荡着嘈杂的声音，显示出沈图南被冲击到并被碎片击中的情况。当《追风者》第1集中沈图南登场时，他身穿黑色西装，搭配白色衬衫，这样简单的服装在他身上展现出了他作为领导者的地位。可以说，尽管王阳只有44岁，但他的表演已经达到了实力派演员、资深戏骨的水准。因此，当王阳被提名为白玉兰奖最佳男主角时，观众们纷纷表示，王阳凭借多年的经验和出色的表演实力，完全配得上这个提名，十分公正。然而，人们也没有否定王一博的表演实力，许多观众认为，王一博在《追风者》中的演技非常出色，但他的潜力仍有待挖掘。尽管有些观众批评说，王一博的表演非常生硬和面无表情，无论是什么情绪都呈现出一副木讷的神态。在《追风者》中，魏若来跟随周怡前往证券交易所时，周怡的脸上表情丰富多彩，在热闹的氛围中，而魏若来的表情只能从她嘴巴的动作中看出，其他情绪无法观察到。当《追风者》播出到1/3时，
观众也开始注意到王一博的表演水平有了明显的提高。当魏若来发现阿文欠下巨额债务，准备跳楼自杀时，魏若来心力交瘁，大声呼喊：“我会帮你偿还的！”不可否认，从王一博扭曲的表情和夸张却又真实的动作中，可以清晰地感受到他已经摆脱了偶像包袱，走得很远。此外，王一博在这一部分的表现赢得了观众们的一致称赞。王一博成功地塑造了魏若来的角色。毫无疑问，王阳和王一博在《追风者》中的表演都十分出色和精彩。然而，根据《追风者》官方公布的信息，可以明显看出王阳和王一博都被列为主演之一，因此王阳被提名为最佳男主角并非虚构。所有观众都一致认为，当初观看《追风者》这部剧，完全是因为王阳的演技。王一博的粉丝们所引发的这场风波受到观众们的指责，风波越是热烈，就越显示王一博的知名度很快就会给王一博带来负面影响。当我打开微博时，发现阿道夫力挺王一博已经成为了热门搜索榜的第1名。观众评论称，作为一个如此庞大的企业，竟然跟随王一博的粉丝们一起胡闹。虽然支持王一博没有错，但是他们的这种做法已经开始走向了损害王一博的道路。人情冷暖，江湖地位，王一博的创作并不算丰富，而且他能够引起观众的关注，主要是因为他参加了一档名为《天天向上》的综艺节目。王一博还开玩笑地说道：“我本来就不太擅长言辞表达，却要去主持一档综艺节目。”正好王一博也是因为在《天天向上》节目中得到汪涵的认可，所以他才会被观众们熟悉和了解。当王一博首次携带《无名》回湖南卫视宣传作品时，汪涵还特意向周围的导演宣传，推荐王一博。王阳之所以被提名为最佳男主角，并非靠运气，也不是因为《追风者》这部作品，而是由于他长期以来的出色表演和真诚付出。回顾王阳过去的旅程，不论他是主角还是配角，他的作品都是数不尽的。2024年播出的电视剧《光芒四射的女子》中，王阳的表演实在是让观众们目不转睛，且回味无穷。当王阳和秦岚演绎了那些陈词滥调的恋爱情节后，他们准确地展现了中年人群的恋爱局限。在前一幕无所畏惧中，44岁的王阳和37岁的热依扎同时出现在画面中，他们之间没有交谈，只是互相对视了一下，这种默契让观众感到意外。尽管王阳在所有都市剧中都保持着相同的发型，但是他出色高超的表演每次都能呈现出独特的效果给观众们。当王阳打开他的个人账号时，观众们纷纷在评论区中安慰说，王阳老师非常优秀，如果你们认为不公平，可以向节目组反映，不要在王阳的评论区里过分激烈。许多观众还纷纷表示，王阳当之无愧。除了王阳的提名引起了争议并登上了热搜榜，甚至连杨紫的名字也成为了热门搜索的话题。一些粉丝表示她不够资格。小编浏览了最佳女主角提名名单后，可以说《故乡》、《别来无恙》、《繁花》、外婆的新世界、《长相思》第1季和《不完美受害人》这5部影片都是非常出色的作品。然而，一些挑剔的观众开始对杨紫的表演能力提出质疑，并评论道：“这种演技也能被提名？以后白玉兰奖就当自娱自乐了吧？你们认为这次的白玉兰奖是否公正吗？”